出生于书香门第的黄圣杰有个走哪儿都不会遗忘的优良传统，那就是写日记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就是这个他当作宝贝的日记本即将掀起一场轩然大波。你现在真看我日记了吗？你不觉得你看我日记这个事儿，起码应该向我道个歉吗？那你写我，你不觉得你应该给我道个歉吧？你看我日记，怎么着了？那怎么地？你看我日记道歉？不会。道歉？我今天就不会道歉。你觉得看人家日记是一件多好的事儿吗？心虚把自己写的东西烧了是吧？写你妈我，我写你妈我，咋了？咋了？你告诉我咋了？你他妈看我日记我咋了？你俩都是谁啊？写我啥嘞？你自己出来看。看我俩在一块撕逼，你在旁边看是吗？写的真你妈到位啊！啊，真有心眼呀，师傅，哪个小男孩是吗？不跟你打了，停，停，别打，你先别动，听我的，先说说。话今天给你撇到这，欠我不到。嗯，我俩也不会撕。我也没想让你俩。哟，日记写的啥来？你说一下。等一会我把日记拿来你看。这么大点事儿。你自己过来看，拿出来，拿出来！我挑拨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去争老大，自己在一边。不慢点，听不清。我挑拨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去争老大，自己在一边看他们怎样残杀，我一人坐享其成，没了。然后就你挑我俩关系是不是？我挑了吗？我把他当成我朋友，就让你挑成这样子，告诉你这事儿没完。我挑啥了？你再跟我说你挑啥了？你过来，你再跟我说你挑啥了？行，别吵，别吵，别吵，都别吵，都别吵，听话，都别吵啊，都别吵，都别吵。黄仁杰，你回屋。臭死了。我有错我承担，你他妈挑衅我，动我的东西，就他妈我的以前脾气太好，我这个火，我这个火，我还得原谅他们，一次他妈就一次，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，我他妈我不是天使。是不是作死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把你们家弄乱了，对不起，把你家弄乱了啊。